馄饨中的艾玛，一年只能吃1季的刀鱼馄饨，终于在家也能实现自由了。每一只都皮薄馅大又饱满，又香又鲜美，依旧是地道的江南风老味道。一盒里有12只，都是老师傅纯手工包制的，厂家还贴心的搭配了紫菜和虾皮、小香葱，然后再打一勺煮馄饨的原汤一冲，那香味立马出来了，真不愧是陆游有家的出品。刀鱼都是经历过上千次的手工捶打，新鲜现包的，这一口吃进嘴里，清甜的鲜味呼之欲出，丝毫没有鱼腥味，真的太鲜太好吃了。关键是现在拍了立减20元，喜欢就囤一些放冰箱里，平时拿它当早餐、宵夜都很合适。